日本と中国のこの歴史次の世代にも伝えていってほしいというのでやっぱ見てください。战败以后，你们军人先跑，然后你们大人跑，就是孤儿寡母的和小的带不走的。私がその日本人なのかその中国人なのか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やっぱりこうみんな分からない分かってない。您自己觉得您是中国人还是日本人？啥也不是。回中国以后，我有一堆朋友，他们都说小日本回来了。中国でやっぱ差別を受けた、日本でも差別を受けた、もう非常にかわいそうですね。そういうところで泣きました。备好纸巾，会哭死了。今天我们来到东京的角川电影院，来看竹内亮先生导演的最新纪录片《无名之子》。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大家好。中国在住のドキュメンタリー映画監督竹内涼です。もともと残留孤児という言葉は知ってたんですけど、残留孤児が中国で育ってで日本に帰ってきました。1990年代。最开始碰见的这个残留孤儿是什么样的一个契机呢？一开始的契机应该是肇平的我老婆的亲戚吧。10多年前我第一次去黑龙江他的故乡的时候，就是遇到了那个他的亲戚，就特别为了迎接我，给我唱了日本国歌。为什么一个中国人给我唱日本的国歌？后来知道他被日本侵略，然后强制的背下来这个日本国歌，所以这是一个很悲惨的一个故事。从那个时候开始慢慢了解这个就伪满洲国的一个历史，然后就是自然而然的了解到了这个日本一国。やっぱりこんな人がいる限り戦争は終わってないと思います。我就想堂堂正正的说一次，我是中国人，或者是我。通过这个影片，您想给日本的年轻人传达一些什么样的思想或者什么样的 message 呢？这 message 是你们这个观众决定的事情，你们怎么看，你怎么想，就是我想传达的 message。每个人的感受，每个人的受到的 message 是不一样的，所以就一定要站在中立，尽量中立，尽量客观。唯一一个想传达的东西是，我想让他们知道残留孤儿这个历史。仅此而已，因为刚才也说了，就年轻人不知道嘛，中国年轻人、日本年轻人都不知道，那都不知道的话就消失了，这个历史上没有它的存在了。但是这个历史必须要记下来，必须要保留下来，就为了这个。背后的一些小故事、花絮也好，可以分享一下吗？就是一个东北农村的中国人的老人。他还记住当时80年前的日本人的朋友，就算当时日本人侵略了中国，然后占领了东北的土地，然后抢夺了他们的那个土地和房子，但是孩子是不知道的，就侵略者的孩子和被侵略者的孩子当时是朋友，然后正好我认识已经去世的那个日本人。然后我跟他说了，这个你的朋友的日本人去世了，我就哭了。我真没想到，那毕竟是侵略者，这个是侵略者的孩子，你为什么哭啊？因为当时他跟那个日本人的孩子关系很好，他经常被同学欺负的时候，这个日本人保护他了。所以就没想到这么极端的情况下还有这个友情。对于还没有都不知道有残留孤儿这个东西存在的人来说，想让他们来看这个电影的理由是什么？片子的主题是身份认同，我是日本人还是中国人，这是最大的主题。因为来到日本之后，很多中国人会想到这个问题。虽然是国籍肯定是中国人，但是慢慢习惯了日本的生活，是日本人的价值观、日本人的文化。都习惯了之后，就慢慢会想到，尤其是比如说在日本跟日本人结婚也好，他一直在寻找我是中国人还是日本人，他们的孩子会有这个问题，所以有很多点感同身受吧。您太太也是中国人，然后您是日本人，就是作为一个这样的您的家庭构成，其实也是会将来您有孩子，可能也是有这样身份认同的问题。我有孩子，那他觉得他是日本人还是中国人？他现在只能回答地球人。
他不敢回答，不想回答，一直避开这个话题，所以每次都回答地球人。我有女儿和儿子嘛，就是儿子是17岁，女儿是11岁。身份认同还没有这个概念，对，还没有这个概念，慢慢来吧。慢慢来指的是怎么样？我觉得这种东西可能它慢慢来也不一定会做出什么改变，包括这个残留孤儿的问题，它不是解决这个问题，是大家如何正确的认识这个问题。对，这个解决不了，没有什么正确的答案。我是日本人还是中国人，所以我觉得就是自己有明确的答案就可以了。对，这个成长的过程中肯定会有的嘛。那如果他遇到了困难，遇到了就是烦恼、苦恼的时候，我要帮助他。所以刚才舞台上也说了，就这个片子我想给孩子们看，所以拍了，也是给您自己孩子看。对，给我自己的孩子看，让他们自己思考。答案是无所谓的，答案不是我决定的事情，答案是他们决定的事情。我是给他们一个让他们思考的一个道具吧。